抢嘅话，佢又点会烂啊？但系只公仔系你整俾我噶嘛？咁又点啊？总之而家就系你大力咁抢，整烂咗佢，唔关我事啊！以后都唔睬你啊！衰人嚟噶，成日都净系识得虾我。Hello， 你好啊。啊，是只熊仔。我们一起玩吧。送给我那只好像样啊，红红，今天好多谢你陪我玩啊，但是好挂住我家姐，我想回家了，拜拜了。阿妹，我剩下好只兔仔了，好对不起你啊，阿妹对不住啊，我不应该跟你抢的，不如我们一起回家玩了。好啊。